开面纱给我看看。喂喂喂，我坦白告诉你啊，他的样子好难看的。哎呀，多难看的我都见过，我不怕的。哎，放心吧。哎，不用害臊啊，我帮你打开。啊，哎，还是蛮漂亮的嘛。以张小姐的容貌，所谓烂船也有三斤钉，其实三斤都不需要，两斤半就行了，我保证整到十全十美。真这样那就最好了。好。哇，我最大的优点呢，就是能够追上潮流。光是为顾客整鼻子隆胸已经是落后的观念，我会为顾客啊，从头顶整到脚趾，从前面整到后面，提供一个完整的设计，并且配合顾客的性格，我会为他设计一个完美的面貌。而且呢，我不另收设计费。嗯，哎，我就是要给他重新设计过。啊，没有问题啊。那，你先看样板，然后我扼要的解释给你听。这个呢是日本的最新产品水剂，完全没有副作用啊，怀孕生孩子哺乳能力一切正常，哈哈，棒吧。至于整鼻子下巴的最新手术呢，是从嘴近牙肉开刀出去，完全不留痕迹啊。整鼻子呢是从上牙肉开刀，整下巴呢是从下牙肉开刀，即日出院，双眼皮去眼袋，哎，更容易了，半小时就出院了。整容我也很内行啊，我女朋友都整过好多次了。哦，那你先给她检查一下。啊啊，好好。刘先生，你不是跟我开玩笑吧？这个真是张小姐？你看不出来是她吗？看出一点。哎，不过弄成这样，小弟也无能为力了。喂，你不说两斤半就行了？是，本来是行的。张小姐，你先把脸盖起来。先把脸盖起来呀。医生啊，医生，怎么样，能不能整啊？你这不是叫我整容啊，是叫我易容啊。哎，不行，你要多少钱我都给，想想办法嘛。啊，行，你可以去找司空摘星，他的易容术啊是出神入化的。他在哪里呢？是在陆小凤的小说里面，陆小凤的好朋友千面神偷啊。神经病。